本分局执行假投资拦阻计划，分析资料发现辖内某黄姓民众多次汇款至诈骗集团账户，却未曾报案，立即积极与黄姓民众联系沟通，才让黄民醒悟自己遭假投资诈骗，并配合查缉行动与犯嫌相约面交款项。埋伏员警带双方会面并交付款项后，随即上前逮捕林姓车手，并发现附近有一台自小客车行经可疑，立刻上前盘查，发现车内三人正是诈骗集团负责收水及监控的犯嫌，并查扣手机五支、伪冒工作证、伪冒公司证明文件以及毒品 K 他命等证物。先不要动，先不要动，哈、哦，先不要动。等一下，你在翻什么？你在翻什么？先关飞航。我没有传东西啊。先飞航，警察先生，先听我讲。哎，要看我手机可以。发生什么事情？你们来这边干嘛？先跟我讲。我们这里玩在搞。我们疑似涉嫌，你疑似涉嫌诈骗，哈、哦，知道了吗？我先跟你讲三项权利，全案依诈欺、毒品等罪嫌移送新北地检侦办。